周杰伦和昆凌上个月开心迎接金牛小女儿 Jacinda， 三日他在 IG 限动帅姿拍照，让大家惊呼怎么可以，原来是他才刚做完月子出关就已经可以穿下紧身鱼尾裙，而且气色看起来也很不错，这也难怪网友们会那么惊讶。昆凌的瞬间收回生产前的好身材，也被赞说年轻就是本钱呐。 Jacinda 满月时，昆凌跟周董准备了精致的满月礼盒发送给亲友们，先隔三日出席活动，被问到是否有收到礼盒，突然有感而发。那有没有关心一下周杰伦？有，他有送一盒蛋卷哦。周杰伦，然后那个日本。不，没有啦，他是蛋卷啊，巧克力，本来就也没有什么，人生就这样，我也那么忙，对啊，你看要送给我一个什么，结果都我旁边的人吃掉了，有我吃了几条，我吃了几条那个蛋卷啊。吃着吃着，心里面也有一些感动嘛，对呀、啊。生命里面不就这样吗？如果男女的感情是月老的线，朋友的感情，那又可能是另外一条线啊。隐约当中你看不到，但它却永远存在，你何必忽略它？对呀、啊。看来要看两人同台，不是不可能哦。